聪明汉设计师，长达15年的设计经验，擅长极简混搭跟 loft 风格。今天的套厅处值得各位参考哦。我相信今天这个房子呢，一定会吸引很多人的目光，所以我们先跟宋设计师来聊一下好了。设计师，这个屋子的概况大概是什么样子的？听说是迷你的套厅处哈。对，它是一个4层楼的建筑，然后其实单层只有15平。对，那它的格局分配是1楼的部分是车库，好，所以我们现在这个地方就是2楼。2楼的话就是客厅、餐厅跟厨房，然后3楼是主卧室跟尊亲房，4楼的话有一个客房跟书房，客房跟书房，所以它基本上每一层楼基本可以用的就是2、3、4楼，每一层大概就是15平了，对不对？哦 ，OK， 那屋主他们有什么特别的需求吗？他喜欢什么样的设计风格？其实这里的屋主还蛮年轻的啦，他们喜欢的诉求是说，希望能够走比较时尚一点的路线，我们尽量不要走太传统的那种设计，所以这边用色方面跟整个设计的方面都比较大胆，时尚感，对，比较时尚一点，包括用了许多不规则的手法跟颜色搭配，比较纯色系的搭配。好，那我们现在所在这个地方呢，基本上就是应该说是2楼了嘛？对，没错。2楼的空间包含了哪些地方？客厅、厨房跟餐厅，还有一个玄关，还有一个玄关。所以你看，在这样一个空间里面要分配这么多一个空间的机能性，对，实在是负担也是蛮大的15平而已。是，所以我们就用了一些设计上的手法，包括视觉的，比如说像这一整层楼，我们是用这一整面的柜子把它做串联。那这个串联柜当中，包含了蛮多的不同功能，所以我们就可以把每一个空间呢，它们互相的区隔又可以互相的重叠。这边是玄关，那像这边比较值得一提的是说，因为我们这一整面柜子其实都需要一些功能，然后比如说像它里面都有功能，所以它必须要有一定的深度。那但是这个深度如果来到玄关这个区块的话，会把玄关的空间给压迫。所以我们在到玄关这里的时候，就突然变成一个斜面。对耶，这个角度我们可以争取一些空间给玄关来，比较宽敞，对不对？对，没错。所以基本该有的收纳量也还是都有，对，还蛮多量的耶，就都算得刚刚好，刚好可以放下一双鞋子的长度还有鞋盒嘛，对不对？没错。所以它这一整片墙面连过来，接下来可以到这个地方就是客厅的电视柜了，对不对？对。这边也是收纳，其实这一整面墙都是收纳。好，我们现在看到这电视主墙哦，基本上我还找不到你的电器柜要藏在哪边呢？事实上是这样啊。我像现在一般的电器的话，比如说有那个 DVD player 啊，或者是扩大机之类的，或音响之类的话，其实我安排是说让它下面我做一个小小的平台，比较低的平台。我们这边有一些把重心压低的一些做法，顺便把空间给释放出来。OK， 所以如果我一般把它做到这个高度，我觉得这空间很满。对，没错。但是我把你的这个重心放低的时候，这个空间感觉就放大跟宽敞。是。哦，原来是这样子哦。对。OK， 那还有一个问题啊，一般来讲，我们消费者可能都会说，那这个为什么不做到顶的柜子？单一空间其实没有很大的时候，你有时候把柜子做到顶，反而会让空间更加的狭小。那所以我们抓一定的比例。让整个空间能够把视觉空间再度释放出来。一般呢，如果以白色系的空间来讲的话，可能在颜色搭配上要特别注意，不然这空间感觉会比较冷我之所以大胆的使用白色系的原因，就是说我认为其实在白天我会比较注重采光的部分。那比如说白天的时候，我们把窗户特别像我的窗帘都会用比较轻柔一点的纱，让那个阳光可以局部的透进来。那目的是说，让这个白色系再加上阳光的时候，他会觉得其实不是那么样的冷调，其实就很温暖了耶。对，那如果说再加上晚上的时候，天黑了以后。我们用的灯光，它的色温比较偏黄一点的色温的话，那其实整个空间起来的感觉会
很舒服，很温暖，对不对？那在白色空间当中，我要选择一些家具的颜色点缀啊，那有没有特别的限制？其实我们主要是型要注意一下，注意能够搭配这个空间的型。那在色系的方面，我们挑一些纯色系，甚至比较大胆的色系，在这个空间其实看起来都会非常的不会很突兀，就都是很融很搭，对不对？就是说因为透过这样的场景，那我们在颜色的搭配上会更加的范围会更大，比较不会受限。那但是你知道吗？讲到白色啊，特别像是地板啊，是，你知道我觉得地板如果是白色，真的很难保养其实这边地板我们这边可以提一下，我们这边的地板是用环氧树脂，像这种环氧树脂涂起来它是没有接缝，它没有接缝，那没有接缝事实上是可以放大我们的视觉，它有这一层的功能，再来就是说它的色系符合我们这个空间，那第三个就是说这边我们楼梯跟地板的材质，梯面的地板跟地板的材质其实是同一个材质，对，所以这样我才能够达到我刚才说的，我想要把每一个空间去做重叠又区隔的一个最大的目的。好，那我们一开始有提过，这个空间像这个2楼它只有15坪，它包含了呢这个玄关啦、客厅啦、餐厅啊、厨房，最重要的是它还有一只不怎么小的楼梯，其实这楼梯还面积蛮大的但我真的不觉得它有碍眼或者是阻碍空间的感受是，其实当初一进来这个空间的时候，其实最突兀的就是这只楼梯。它原来这边的扶手是什么样的材质？对，所以这个楼梯我们就给它做了一个改造，但是改造我们不是说把它的体积变小怎么样，其实我们没有做那么复杂的程度，我们是把它原来是木头的扶手，而且那个扶手看起来会很粗很大，抽用对不对？所以它那种扶手看起来就是把我们这个空间把这次楼梯给放大，反而让我们这个空间觉得很压迫。所以当时我们第一个就是把那个扶手都拆掉，我把它改成像这样的一个透明的玻璃，让它有穿透的感觉。所以感觉上这只楼梯，再加上我们的梯面的处理跟地面是同一个材质，所以感觉上其实它跟这个空间就感觉上就很融合。那当然，我们这也知道说，宋设计师非常善用不规则的这个几何图形，让空间放大。这边就有一个很经典的注解像这里要请宋设计师帮我们介绍了。是这样，因为其实我们刚才有提到说，这只梯其实它两边就是都是木头的梯，所以两边的扶手都是。那因为一般我们讲，比如说在餐厅跟客厅，尤其这边后面有一只楼梯上来，其实是从车库上来的地方，那需要有一些的间隔。那一般人会说做一个屏风就是扶手之外再做一个屏风。那我会觉得说，对这个空间来讲，真的会造成蛮大的负担。我来想一下，就是如果你在这个楼梯当中，这边再做一个屏风，觉得空间又被切断了，就会切断掉。我这边就给它做了一个比较不规则的一个几何形的一个墙面。第一个是当一个区隔，第二个是变成这只楼梯的扶手。做这样一个斜面，它并没有很复杂的造型，但是它可以反而更凸显这只楼梯，也让视觉上这个空间变放大了。对，没错。宋设计师进到这个厨房区，我的第一个感受就回忆起小时候我们去那个游乐场，它有一种那种魔术魔幻屋，就进去我坐在那边之后，它的房子就会开始会有它是旋转的感觉，然后觉得这个空间是活的。是，你怎么办到的？比如说我墙面跟天花板用了很多不规则的面，然后他们穿插一些灯光，可以让就是刚才倩怡你说的，有一种整个空间是活的一种感觉。设计师，那这边的厨房的这个位置有变动过吗？这边的厨房的位置是变动过了。那原先厨具的位置是在这边。对。那刚才提到说，我们想要用这一整排的柜子把整个空间串在一起，所以我把厨具整个把它移到这个地方来。对，然后这个空间就可以让出来，让餐厅能够更大这样子。可是我发现你这个墙面，它不是一个垂直的角度是，因为刚才我们提到，我们这个空间最主要就是用几何跟不规则的方式去做。那其实白色的墙面，如果说
你把它做成一个单一的造型的时候，其实它并不会很突出。那我想到的方式是说，用这样一个斜面的不规则的，然后包括交错一些灯光的方式，让这个空间感觉起来会比较有律动的感觉，而且有放大，对不对？是。屋顶本来也就是斜的吗？还是你特别把它做成斜的？这个屋顶是刻意做成这个样子的，对，所以你会看起来它的灯光层次会变得很棒、很漂亮这样子。顺带告诉大家，这个设计师很厉害啊！当他把这个墙面的角度啊，稍微做不是那么垂直的时候，这边有个空间呢，我刚刚偷偷发现，这很棒哎。对，也就是因为这样一个不规则的空间，所以我刚好可以创造一些收纳的功能出来，像什么醋啊、油啊、米啊、盐啊，全部都收在这里，对不对？全部都可以收在里面，就不用摆在这个台面上，所以这个台面呢，它永远看起来就是这样子整洁跟明亮的。对，没错。我想哦，一般人呢对主卧室的需求不外乎是放个床啦，要有衣柜啦，然后要有梳妆台啦，最好可以有个什么窗边卧榻。是。今天宋设计师呢，真的是让这个空间变得太有趣了，这些功能它通通都有哦。可是它的表现手法不同于以往，我们一个一个来看好了。那其实在这个空间里面，其实你只能看到一种柜子，叫做衣柜。那甚至我把它做的还不是很明显哈，就有点跟墙壁去做结合。那其余的东西呢，其余它的需求，比如说需要收纳柜、电视柜、梳妆台，包括床架，我全部用还有一个比如说床边的东西，我全部用一个东西就可以取代，就是我把它这个房间做一个2个层次的架高出来，大概多少公分？架高大约45公分。所以它取代的功能，待会各位可以一一看到了，对不对？对，没错。我们先来看一下好了，我们身后的这片衣柜啊，它又是不是拉一个水平线呢？又是颠覆以往，你稍微做了有一个角度。是，所以我们的手法就跟我们刚才2楼的空间的差不多的意思，就是说我一样一整排衣柜去到门口的时候，我都突然斜进去，转了一个角，对不对？对，没错，这样可以让你主卧室你一进门，其实不会直接感觉好像直接进来卧室，然后又有一个玄关过渡的一个感觉。那空间有变大，空间也会让它变大。另外走道，就连走道都要很活，然后很有这种不规则的这种设计美感。在这边，它又是一个像梯形，对不对？是，其实顺着刚才我们玄关讲的这个空间进来，那一般如果说你这一排衣柜，我们这边留一个走道，其实我个人的认为是说，以这个空间，我们会觉得说，走在这个走道上，我会觉得很局促。那我现在用的手法就是顺着那个玄关它不规则的空间进来做一个斜线。好，这样其实不会去影响到我其他的功能，然后又可以创造出一些宽敞的空间出来。你看我这样拿衣服，其实它这个空间是很宽敞的。对，没错，对不对？对。好，各位，收纳还不是只有在衣柜这边哦，因为我们刚刚提到床架有架高，对不对？对。所以这边也都是收纳咯。对，因为这个床架我们把架高起来之后，其实我们就争取到下方很多的空间。这整个下面全部都是收纳吗？所以这个整个木地板下面都是收纳。哇！它的功能性就会变得非常的强。所以你看，我也省了买床架的钱，我又用到偷到很多收纳的空间。对，没错。那另外呢，一般人在主卧室都喜欢看电视啊。对。你的电视主墙给的概念跟一般人也不一样。是。事实上我并不想说另外再做一个柜子让它摆电视，那所以我就用了很简单的方式，我就用这个钢管就把它的需求给解决了。你看这钢管还有点情趣的对处，这就是他们家的电视主墙。对，没错。而且这个钢管设在这个地方也有一点区隔的味道。我们把它睡觉的区域好像就会有点隔开的感觉，而且你看这个电视是可以旋转的。哇！它是可以旋转过来的。如果说我们坐在那一边的时候，我们可以把电视朝过去那一边。接下来主卧室的这个梳妆台也很有趣，在这里我好喜欢这个哦。你知道吗？这个架高，我连梳妆台的椅子我都省了。是。而且这高度刚刚好哎。收纳在这边有吗？有，它对，你把它压下去，它镜子里面还可以收纳。好方便哦！我真的觉得这个设计很好玩，我觉得你在玩设计耶，然后又兼顾了实用的功能呢。对，没错。说真的，这个房间应该不到6坪哦，可是还可以有一个这么宽敞又舒适的窗边卧榻，真的很难得耶。其实，在一个卧室如果能够争取到一个这样的空间，比如说你偶尔喝个咖啡，两个夫妻聊聊天，其实是一个蛮重要的一件事情。而且它这个架高的和式桌子是可以
可以收起来，对。当它收起来，如果说比如说你想要在这边喝点东西、看点书的时候，你可以把它拿起来变成桌子，对，把它收纳下去的话，其实这一整个区块会变成一个通铺，不然你小朋友可以跟你在这边一起玩，或者是晚上在这里一起睡觉嘛，哈。那我想问，它这个窗户啊，现在是落地窗，所以下半部你有牺牲掉，对不对？哦，其实并不是这样，它原来的窗户的高度本来就是这样子。那我把这个地板架高之后，反而有另外一个好处，就是说我把这个窗变成一个落地窗，感觉上这个窗看起来是比原来的更采光又更好，对，感觉上是更舒服，对这个空间感来说是很有帮助的。那真的哦，这边其实不到6坪哦，可是它的空间利用真的是非常的淋漓尽致。我觉得很多小套房啊或小坪数也很适合这样的设计耶。对，其实，在小坪数的时候，其实我们就要很注意到，设计它的除了设计感之外，还要很重视它的机能。对，好比说它架高之后呢，它取代了床架，它取代了衣柜收纳的空间，它取代了窗边的卧榻，它甚至取代了我的这个化妆台、书桌还有椅子，对，通通都有了，对不对？没错。连这个电视主墙还变成了一根钢管，所以小坪数这样的设计应该是非常实用的。是。这是一个采光非常明亮的书房，对，很舒适哦。其实我们这个空间就摒弃了刚才我们在2楼、3楼看到了一些比较不规则的东西，反正我们是用一些比较安静的手法，让人进来这个空间觉得很平静，能够在这边想静下心来放松的一个地方。所以一切就回归到最原始、最简单，对不对？没错。而且这个地方采光好棒哦，阳光洒进来的感觉真好哎。所以特别把书房的位置调在这里，就是这样，就是我们外面因为有一个小露台，然后这边有个大的落地窗，透过这样的阳光的照射，其实我们人在里面念书的不会昏昏欲睡啊，反而在念书的时候会觉得更有心情，而且心情很放松。也可以去阳台透透气。对。利用不规则的墙面特性，营造空间的宽敞感，打破以往楼梯设计的风格，使用透明的玻璃，让视觉有穿透的效果。另外，在主卧室，设计师巧妙地架高了主卧的地板，让平凡无奇的窗户摇身一变成为整面的落地窗。透过设计师的巧手，让这间迷你透天屋发挥到淋漓尽致。